欢迎各位再次收看胡服骑射的变形金刚分享时间，这是我们1545集。今天还是给大家分享这个传承系列这一组雷霆小队的异色版组合战队啊，简单组合战队。今天的话呢，这是第三个弹簧。那么这个玩具的话呢，我一开始呢，其实我并不知道他们是五个人的小队，这样子你一拼啊。我最开始我下单的时候，我只有买这个弹簧跟这个 Bokeh，我只买了这两个人物而已，纯粹是因为我觉得 Bokeh 的迷彩配色好像蛮好看的。再来就是呢，我的弹簧，它在这个围城的时候呢，我已经有购入一款，但是呢，不知道各位还记不记得我那一集的节目，它的鼻子不小心蹭掉了漆面，所以它是破相的。因此呢，看到它推出了这一款异色版的 Springer。它台湾这边的这个名字叫百张跳啊，但这个名字也是没有问题。那我就想说呢，那这一款我也就把它给买了。所以最开始我只有买了这两个人物，那我甚至不知道它后面是可以拼图拼起来的。而且一开始的时候呢，我还是把它摆成这样，你完全不知道这两个，对不对？因为我想说，如果以我的话，我会把这两个人物摆这样子的。结果原来他们是，对，要反过来就可以组合出一个机器人的身躯。那再加上最开始的这个双钻，我们这样放在一起，你就会看到了，哎，它出现了一个巨大的。你如果不跟我说，我会以为它是福特了，因为这个样子气势上有那么一点接近。那它组合起来之后呢，五个下面，当然下面还有两个人物，之后也会陆续给大家拍，那就会附上这些小配件，最后就会拼成这把大锤子。那所以说的话呢，这个系列的话呢，我就这段时间应该都会以这几个玩具呢作为优先给大家做一个开箱。那玩具本身的话呢，我必须要说它的配色呢比盒子上面的颜色我觉得要好看一点。它的这个塑胶感觉稍稍的灰一些，没有像上面这么白了啊，没有这么样的雪白，所以我感觉质感上的话呢好像还好一些些。那甚至于说它的面雕的部分呢，我觉得至少我拿到这款终于是没有伤痕的，我觉得还是比较高兴一点点。那因为先前的话呢，我们做围城系列的时候呢，是从机器人呢开始朝直升机来做一个变形。那我们这一期的话呢，按照我们节目日常的漏变啊，不对，日常的这个变形传统的话呢，我就从逆向啊，从载具往人形来做一个变形。那两者的做工上面的话呢，我觉得相差并不大，但是在最后的直升机的这个密合的部分呢，先前围成了这个，它这个背包里面有一二三四，它里面有四个凸要扣上去，可以四个都扣得上。但是呢，我们这一款的话呢，如果要四个都扣上的话呢，我觉得非常的困难啊，甚至后面这个地方必须要稍微打开一点点，我才有办法四个呢都把它给扣进去。而且它前方的话呢，这个缝的话呢会稍稍大一些啊，可以说呢，在直升机状态下呢，要把这些锁扣全部扣上的话呢，我真的觉得是有一点难了啊，都会有一些小蹦开的一个状况。当然，如果你没有很在意的话呢，那就还可以，就无所谓了。那上面的这个螺旋桨的转动的话呢，当然是非常美妙的一个节奏了。它的这个转动性的话呢，是比原本的这个话呢，我感觉要再好一些。那以配色来讲，其实单就配色来说，由于没有了干扫的关系，所以这个机器人看起来干净了很多。那它的绿色的部分，我觉得比这个先前的话呢，明显要亮了很多。那甚至可以说，在一些可以说几乎都是同样的轮廓线条而已，但是它的颜色已经几乎没有什么重复，几乎快没有。你顶多只能说飞机前面这个黄色的这一块而已啊。你看，只有这一块跟这里是勉强称得上黄色，而且那两者的黄还是不一样。那其他你看这个地方有没有是黄，它是变成了一个灰。上面这整个绿，它其实变成了是一个灰色，而且它后面的话呢有分色，对不对？然后这款的话呢，直接全部都没有了。可以说做了很大的颠覆啊。那至于哪一个比较还原，或者是说，其实就不要讲还原好了我还是那个感觉吧。这个毕竟它已经不是 G1 了，对不对？它是Wolf Cybertron，或者是不管你是说它是漫画还是什么什么什么各种配色啊，就不要再去纠结了。那反正我个人感觉吧
这一款因为没，主要是它没有干扫，看上去也是挺干净的了啊，挺干净的。那直升机的造型的话呢，由于是一个外星风格啊，应该是说已经是未来，或者是未来地球的风格，我们就不要去太纠结说它到底像还是不像了啊。那我觉得这只要是直升机吧，上面有个螺旋桨会动啊，就应该已经算是个样子了。它也是有一定的滚动性的。啊，这样推还是没有问题。武器的话呢，你可以搭载在侧边，当然你可以搭载在这里。那我们对比一下这个奥特堡的标志，啊，这一次的标志的话呢，感觉质感比较好啊，这个会发出一点金属蓝色的感觉。那先前这个的话呢，啊，对了，我提一下，这个我有上过消光器啊，所以可能你在画面里头看起来会再稍稍的啊有点不一样啊。那我们呢？接下来把这台直升机的话呢，变形成一台车子。那这个武器的部分呢，都先将它给拿下来。这个武器取下，玩具本身的话呢，还是可以粗玩的了啊。把上面的盖子打开，然后的话呢，手臂的话呢也给拉出来，腿的话呢也给拉开。然后呢，这几个部分呢，大部分解之后呢，我们就开始进行个别的调整。首先手部比较简单啊，我们把这个拳头里头握住的这个凸给解开，然后这个部件的话呢，翻折到这边之后，把它给推进去，这里再盖上去，再把手臂啊这个地方重新盖回去。啊，手部的整理的话呢，就到这就行了啊。另外一侧也是一样的啊，整个打开，然后呢，把这个手臂啊这个拉出来，然后手放下来。啊，主要就是呢，把这个盖板转到这一侧来，拉的出来一点，就可以顺利转过去了啊。再扣回去，它的这个手臂这块部分拉出来的话呢，比那个围城的版本要稍微松一些，啊，是比较好拉的。再来的话呢，注意了啊，它直升机的这个部分的话呢，是外侧的部分呢是放下来，这里再转出来，里面的话呢则是转上去到这里，啊，这一侧也是一样，这边。拉下来这个部分，再转下来，然后呢，这个反倒是推进去到这里。那到这个时候的话呢，我们要再做一个翻转啊，就是呢，把它的一个这个部分，这里透过外摆内收这个位置进行一个翻转。好，翻转之后，再来我们做什么呢？从这个地方往上折啊，不是这里啊，是这里往上折上去。然后的话呢，怎么做呢？这里。啊，把这一块这个板子啊，要压到这个地方啊上面去，才是完成它的一个标准的一个变形。那我们就把它整个往上面推上去。那推上去的时候呢，这里啊提过了，从这个地方。啊，对了，这里还有一个地方要记得，这个地方把它给转到这个方向。然后推上去，把腿给缩短了。这里忘记了啊，这个地方转过来，腿先缩短上去，再把它翻折过来。总而言之，轮胎是在外侧，保持轮胎在外侧就没问题了啊。然后你就看这样子过来，你就发现这个位置很接近了啊。这个地方，这个变形来讲的话，我是觉得还是挺巧妙的啊。然后两腿就做个合并，这个地方放下来，上面这个顶盖的话呢，现在可以压下来了啊，没问题，把它给扣上去。变成车子的话呢，它的一个密合度啊、稳定度来讲的话呢，都是比直升机要好上很多。然后手的话，直接的往上面推上去，记得这个地方，从这里给各位看一下啊，这里它要整个要推到上面来，它要把这个凸呢打成是一个水平的情况下，啊，协助我们的话呢去扣住这个手臂，这样一来的话才算是变形完成啊，整个推上去，再扣进来，然后呢把它 match 一下。啊，这个车辆的一个变形的话呢，就算是 OK 了啊。整个流程的话呢，直升机呢是拉到最长，车子就是把它给缩短。啊，那这个配色来讲的话呢，我觉得还不赖啊。虽然没有什么分色，但是这个灰啊，看上去好像质感还是相当可以。那以武器来说啊，如果你要按照说明书啊，按照说明书的一个武器的手法的话呢，我感觉是有点蠢啊。不过还是给各位做一个示范好了。如果我没有看错它的合会，它应该是弄成这样的，超级的一个巨炮啊，然后把它扣在车子顶上啊。但是我真的觉得这实在太蠢了，暂时就不要扣了啊。这个反正这个车子本身这样就很好看，再压紧一点。那后方的这两个
尾翼啊其实是固定的，并不用担心它乱跑。滚动性的话呢也还算可以啊，基本上轮胎都推得动啊，至少我的这个后面这个滚动性啊比我先前的这一款啊，这个开始武器也拿掉了，这个之前基本上是卡卡的，几乎推不动啊，这一次的话呢稍微好一些。那两者也还是一样，来到了一个配色大对比。那它的绿色其实比较亮，但是因为它的面积绿色面积比较少啊，所以感觉就也没有那么样的一个刺眼。那哪个好看，这个完全端看个人啊。这上面是有战损的、特别在这个时候，这个顶盖的这个污垢啊就特别特别的显眼了。那么这个的话呢就显得干净了很多。挡风玻璃的绿蓝色部分的话呢啊，这一次的版本比较深色一点点。那其他的密合度啊什么的，在车辆状态下我觉得没有什么差别啊。我挺喜欢这个车子的一个造型的、前方的话推上去有一个往前冲的一个力量感啊。这个模具呢啊，说实在话个人还是比较推荐的。那最后的话呢就把它恢复成机器人的形象了啊，把这个上面这个顶盖呢往上挑起来，然后手臂的话呢一样进行一个解开，脚的话呢一样先把它给拆开啊，这些手脚的位置呢我们要重新分配一下。那它这个地方的咬合啊是上下这样扣的啊，这一款的话呢倒是比啊围城的要紧一些。那我们这个时候只需要把它的这个脚呢给往下放下来，然后侧边这里呢翻开，我们把这个尾翼的部分呢给收进去就可以了，脚掌往回打下来，这里也是一样的，把它给往下搬下来，这里的话呢把它给扣回去，然后这个打牌侧边这个尾翼收进去啊，这个就是它的一个正面，这样看起来好像也是一个机器人对不对那这个时候的话呢我们再把这个手臂啊给往下放一些。我们接下来的话呢把这个部分啊，这个部分它是要往上面往斜上角度挑上去啊，这样子斜上角度挑上去，如果不是这个角度的话呢可能打不开。挑上去之后啊，再把上面这个地方呢往斜下这一块斜下这个角度啊挑下来，这样它才能够顺利的把它翻出来啊。翻的时候还是一样小心啊，可能我先前把它的鼻子这个蹭掉一个漆啊，我到现在变形这个玩具的话呢都心有余悸啊，就一个这个一个叫什么十年怕草绳的感觉。那我们这个时候的话呢就只需要把它的这个部件往上面提上来，先把这两片过来身体的部分呢组合好，然后后方的话呢它是靠着这个连接杆，然后我们把整个往上面提上来，然后呢放到前方来。这里的时候啊，你看到没有，这个黄色这里是有个凸，它要扣进这个手臂往上放，它要扣进去，我记得还是要扣到这里，黑色部件这里有一个缺口在这边啊，两侧都有，应该是先把这个手臂啊往上放上来之后，再把黄色的部件往上面推上来，把它给压下去，好，然后侧边这里一样把它给扣上。基本上呢有时候呢因为它公差还是比较准啊，有时候没有特别去调整它也会自动去扣上，稍微调整一下。然后胳膊的话呢就是把这个拳头后面这个地方打开，然后这里有两层的部件都收进去就可以了，手臂自然的下垂，这里是一样解开，这里收进去，手臂整个打下来，整个收进去。好的，我们的这一款这个非常帅气的变形金刚里头的G1 的第三季吧，算得上是颜值担当啊的绿帽子王啊，对，帽子是绿色的没错啊，这个弹簧啊它的一个变形过程呢就算是完成啊。那个脚后跟怎么突然变松的感觉啊，第一次掰的时候还没这么松啊，这么快就已经没有节操了，是怎么回事啊。人形的话呢我们直接拿出围城的家伙来做个对比，两者还是差别挺大的啊，还是提了一下。你看它的绿色的部分到了它的身上呢有可能变成黄的啊，除了头跟帽子是绿色的之外的其他大概都不一样了啊。不愧是绿帽子王，这个称号妥妥的戴在自己头上啊。那它的武器啊，这以武器的配色来说，它现在这个配色我觉得是比较难看
而且这一次的武器啊，它比较不会有这个变形歪掉的感觉，可能是盒装的关系，这一次我感觉有稍微好一点。那武器呢，如果你不愿意拿在手上的话呢，也可以考虑一下我的一个安插方式。那我个人的话吧，我是感觉拿枪比较像是这个弹簧应该有的一个形象。那这一款的话呢，问题比较大，就是它的这一块部件啊，这一角比较松，站立的时候呢，就往后倒的一个情况是比较严重。而且这个模具本身的背包的部分，我觉得背包是，其实视觉上来说它并不是说非常的大，但是它重量还是在的。然后刚好我这一款的话，我感觉这个，脚的话呢，就脚底板偏松了一点。那后方看，那这个地方比较丑，甚至有点恐怖的一个蜂窝性组织炎的那种感觉吧。然后哇，这个腰身呢，我这一款的腰比较松一点，背包的话呢，松紧度也比之前的版本要松一些。那我们看一下它的一个基本可动啊，那你实际上去转动的话呢，就会发现呢，它大部分你能想得到的能动的关节，以 Void Class 来说，它也是一个算可动度是比较好一点的，接地什么都有啊。但是这一款的话，我这个也是比起正版来讲啊，不是正版，比起围城版本的话呢，这个好像是比较松一些。那以手的话呢，话倒是表现得还不错。那我最喜欢的还是它的头雕吧啊，这个头确实是做得够帅气啊，再帅也没用啊。如果粉红色的女朋友的话呢，还是比较危险的。那具体来说的话，这一款我单纯是因为前一款的这个面雕受伤，所以我才想说，那把这一款也买下来。那之后的话呢，就是发现，它的配色比盒子上面要来得好看，视觉效果还是不错啦。那如果说你只是想体会一下这个模具的话，那买之前这一款我觉得其实也够了啊。你两个挑便宜的买，那如果价格一样，我推荐你买这一个，因为以做工来说它比较好。那因为这一款这个新出的这个版本，我稍稍的变了两轮之后的话呢，就是这个髋部这个地方感觉已经松弛，然后这个脚踝也比较松一点，直升机的密合度我觉得好像也比围城的版本要稍微差一些啊。当然，如果你不能接受这个干扫的话，那你就可以选这个啊。这很难说啊，这个反正我的话呢，就是人傻，就是钱也没有很多，就是看到它五个可以组合成一个特殊的拼图，我就把五个组合包都给买下来了。那今天的话呢，就给各位进行到这边，非常谢谢各位的收看。我们下期再见，拜拜。